女士们、先生们，精彩比赛即将开始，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Let's stay tuned.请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。听我口令，预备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希瓦瓦里德德尔开获得开球选择权。欢迎收看乔氏杯第十二届中式台球大师赛总决赛的 TV 台现场直播。大家上午好，我是张庆勇。本场比赛是国际组的对阵，由来自于蒙古的拉德利格尔达莱对阵来自于伊朗的希瓦瓦利扎德尔。本场比赛是国际组的败部第四轮啊，本场比赛输掉的球员会被淘汰掉。比赛限时150分钟，抢13局。首先，比赛开始，第一局希瓦瓦利扎德尔开球。来看一下第一局，伊朗球员。左上没有。开球时机 ，illegal break。过线也不够啊。两球过，三球过，没有球进啊。在没有球进带的情况下，需要有4颗目标球过到开球线的上方最少。